我们来看一下马里乌波尔相关的资料，它在亚速海的旁边，我刚刚特别提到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钢铁以及煤炭的出口港，在亚速海的旁边。那么如果拿下了乌东跟马里乌波尔，整个亚速海就等于像俄罗斯的内海一样，这里的人口是48万人数左右，主要的是新教48%，乌克兰东正教37%，俄罗斯语系的人占90%，乌克兰语系的人占10%。目前为止，这里已经死伤高达10000人以上，而逃离的人高达200000人。因为这个地方呢，是俄罗斯从2月24号开战以来大概轰炸最猛烈的地方，所以他一开始的军事目标一直都是主要的针对乌东，而乌东里头最有产值以及从地理位置上可以跟克里米亚连在一起的马里乌波尔这个城市。另外一个城市是哈尔科夫，哈尔科夫呢是在俄罗斯，你可以看到地图里头，它是俄罗斯跟乌克兰整个下来整个最重要的乌东上方的这个东北城市，它是乌克兰继基辅之外的第二大城，这个地方非常的富裕，而且它是主要的乌克兰最重要的工业城市。哈尔科夫这里对俄罗斯的重要性也是从第一天一直轰炸，它轰炸的所使用的军力、所使用的炮火、所使用的空袭都远远超过于基辅，从2月24号开始到现在为止都是如此。哈尔科夫有一个高速公路，俄罗斯在现在决定把顿巴斯成为它主要的决战目标，而这场决战战场，美国也警告接下来的战斗会非常的血腥。而这跟过去在基辅旁边的包围战不一样，因为俄罗斯是在他们很熟悉的领土上行动，而这个补给线会更短。那么过去呢，他在基辅这一带要撤退的时刻，他们面临的很大的问题是这场战争是在2月24号发动的，这可能是一个最大的战术的错误。因为你如果看以前俄罗斯可以打败或者苏联可以打败德国的军队，很大的原因都是因为他们使用了寒冷的冬天之前，在8月或是9月的时候打仗，或者是在10月的时候打仗，而这次的2月24号开战，很快的就面临到了春天，就有很多的春雨，这使得春雨阻碍了交通，阻碍了坦克车的行动。如果拿下哈尔科夫的话，哈尔科夫就有高速公路，可以很快的把各种补给线跟各种不同的军队源源不绝的送到乌东来。目前俄罗斯整个扩大了它很高的一个军力，按照统计呢，到目前为止是增加了将近3倍的军力。